起火！起火啦！大批警力掌握嫌犯行踪，拦下这一辆蓝色轿车，要驾驶座的男子乖乖就范。蹲下，蹲，现在蹲，现在蹲。在把人上铐逮捕时，另外一头的警力冲进诈骗集团藏匿的套房。那现役车都在被害人啊，现役车都在被害人、啊。先回去啊，先回去再说，手机不急，我回来。好几名被害人被限制行动，待在小套房里。警方赶紧把人先带回到派出所了解状况。客人致影响身份账户，明显可疑哦。经警方了解哦，该行为态样明显为诈骗集团控制人前往申办账户之行为。台中警方接获银行通报，有一名男子疑似遭到诈骗集团控制，利用被害人成为人头户。为了避免打草惊蛇，警方紧急出动便衣警力，在暗中进行追查。嫌犯载着被害男子回到台中逢甲商圈附近的监禁处所时，警方趁着车辆停下上前围捕，另外一头的专案小组也尾随在后方分头营救。哇哇哇！谢啊！顺利闯进去救出被害人，七人差一点点就沦为诈骗猪仔。现场逮捕哈，毒性嫌犯等三名诈骗集团成员。警方透过资料分析哦，后续将幕后李姓主嫌等其他集团共犯哦一举瓦解。警方更进一步追查，逮捕幕后主嫌，破获30岁李姓男子为首的诈骗集团。全案移送之后，由台中地检依违反组织犯罪防治条例、妨害自由、诈欺以及洗钱罪等罪嫌起诉。TVBS 新闻李晨佑参与台中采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